最近网上流传，微信会审查你所发送图片中的网址和网站的内容。我们都知道，如果你直接发个网址，老张肯定要看看你访问的到底是什么。那他为什么要看你发的内容呢？当然是为了清君侧，又名为你好，你是君，你还是个好君。但架不住有贼子想要害你，比如有人发你个链接，要求帮忙砍一刀，你可能觉得是兄弟，顺手就砍了。但老张不这么想，老张是爱你的，所以老张要看看你到底在和别人分享些什么网址，发了什么内容，你是没有分辨能力的，所以需要老张帮你分辨。这种网址还是比较好检测的，发现是个网址，那就访问一下，看看内容有什么不妥的地方。但如果是个图片，老张还想提取到图片里的网址，那这个成本可就比直接访问网址要大多了。首先，检测到图片，那老张就要启动 OCR 流程。OCR 是一种计算机视觉技术，可以将图片或扫描件中的文字转换成可编辑的文本，识别出图片里的所有文字，然后再从文字中提取网址，最后再像之前一样访问这个网址，看看内容有什么不妥的地方。当然，如果用你的手机去做 OCR， 那老张也没增加多少成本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验证下老张到底有没有这么做。首先，我们采用原帖作者提供的方式，使用 request repo 这个服务。打开网址后，默认会生成一个子域名，这个就是我们用来测试的网址。网址有两种形式，这两个网址都可以直接访问。我们先自己访问测试一下。好，这里已经记录到了请求，清空一下。我们直接把这两个网址截图，发到微信上，等待鱼咬钩。我等了大概2个小时，仍然没有鱼咬钩。原帖有人说隔了2天才有访问，不过我还有个猜测，像这种很明显的钓鱼服务或很大众的网址，腾讯可能有一个白名单，如果是这些网址就不会访问，那我们就可以自己搭建一个 request repo， 网址就可以改变。搭建像 Nginx 之类的 web server 也可以，只需要监控日志输出就可以了。我换了2个号，有新号也有老号，都没复现，不知道它规律是什么，所以应该不是所有图片都会 OCR。建议大家都采用第一种简单的办法测试一下，打开网址发个图的事儿。如果这里检测到了记录，点击带有 get 的项，复制发送者的 IP， 然后在 IP138 搜索一下归属地。如果这里是显示腾讯云或者广州，再或者是在 UA 里带有 WeChat 字样，那说明是腾讯的服务器已经访问过了。好，本期就到这里，下期见。